这是一个神奇的格斗游戏，和单纯的对战不同，这款游戏不仅 NPC 极其的智能，还增添了英雄体验和反派体验。玩家们通过扮演对应的角色，就会有效的累积角色的能量条。玩家除了可以消耗能量来释放必杀技和特殊技外，还可以消耗全满的能量条来获得概率性道具混沌魔方。而这款游戏获胜的方法有2个，那就是击败对手或者取得混沌魔方。当玩家达成条件后，魔方会随机出现在战场的某处，这也给双方增加了许多不确定因素。极端情况下，玩家甚至可以做到不和敌人交战就取得最终胜利。不过无论战不战斗，都必须要先收集能量，所以监狱才会一直叫鸟人去熟悉角色，毕竟对角色的理解度越高，战斗选择和玩法也会更灵活。夏目选择的这个庶女拥有操控植物的能力，擅长设置陷阱和反击技，是个中近距离型的慢速角色。鸟人这边选择的是擅长近战的双刀流战士老头。それじゃあ早速見せてもらいましょうか。あなたの実力を。トラップシード。やばい。捕まれば動きを封じられ、数秒間サンドバッグにされてしまうユーグドライヤーの設置技。だが発動後2はまっすぐにしか伸ばせないため回避はたやすい。虽然夏目能抓准难以回避的时机，精准地做出攻击，可惜毕竟对手是打败过守墓人的鸟人，仅凭双剑就弹反了夏目的攻击。接着鸟人发动了老头的特殊技，瞬间缩进5米距离到达夏目面前。本以为这下就轮到鸟人进攻了，但没想到这却是夏目的陷阱。他算准了鸟人的特殊技动作，抓住鸟人无法回避的瞬间释放这招大范围技能，结果鸟人用大跳跃轻松就躲避了夏目的大招。原来鸟人早就料到了这是夏目的陷阱，所以在靠近前就已经做好了躲避的准备，这才能赶在夏目发动技能瞬间做出反应。さてこいつをどう裁く？ウルト天津風大乱弾。避けずに受けるのか。いける。もう一戦入れ。夏目的圈套再次被识破，他故意掉血假装虚弱给鸟人制造追击的机会，可惜这种小把戏对鸟人根本没用，甚至还被鸟人反嘲讽他的战术单一，轻松就被识破。别人只要不踩进陷阱，根本掌握不了比赛的主导权。眼看自己战术被识破，夏目只能先行撤退去收集能量，重整旗鼓。鸟人一边追击一边仔细分析夏目的战斗风格，对于这种先观察对手动作再进行反击，把对手拖进自己节奏里的战斗风格，刚好和监狱亚瑟他们的风格很像，所以鸟人非常的清楚，这种类型的对手最怕的就是自己的节奏被突然打乱。ゲージはまだ溜まりきっていない。この三楽というプレイヤーは揺るぎない自分のパターンを持っているタイプ。どんな相手が来ようが自分のやりたいことをやる。勢いをつけさせたら厄介な相手。早く主導権を奪い返さなければいけないのに。ウルト天津風大乱弾。次から次へと選択肢を迫られる。対応しきれなくなれば私の負け。変幻自在のバトルスタイル。そうだ、彼の戦い方はまるでシルビアゴールドバーグ。这次的比赛虽然夏目十分的不爽，但他也不得不承认鸟人的实力很强，甚至有一瞬间在他身上看到了世界冠军希尔维亚的身影。就连监狱在这款游戏对上鸟人也只有60%的胜率。由于亚瑟临时找鸟人测试东西，并没有跟夏目对战，夏目很好奇亚瑟的实力，监狱只能评价亚瑟的实力为邪恶。正好此时鸟人和亚瑟走了过来，鸟人一路控诉他就是个魔鬼，连鸟人都败下阵来，因为亚瑟利用机制把大楼都叠在了一起，导致几千个 NPC 被卷了进去。身为英雄方的鸟人就被一群 NPC 求救团围住，根本没有躲避的机会，就被大楼直接压扁了。这也就是监狱为什么把亚瑟实力形容为邪恶的原因。几人坐下后，监狱突然对鸟人发起了挑战，他希望鸟人用流星这个角色，双方全力以赴来一场实打实的比赛，这让鸟人瞬间来了兴趣。鸟人的这个流星角色擅长的是快速移动和飞檐走壁等技能，能在战场内进行超高速立体穿梭，是个拥有顶级机动性的近战角色。缺点就是转弯时必须停顿一下，还有攻击力会比其他角色偏低一些。监狱选择的则是赤炎魔臂，这个双手由熔岩构成的角色能融化钢筋混凝土来炼制出熔铁弹。由于其射程只有4-5米较近距离，所以分类上来说，赤炎魔臂是个近战强中距离弱的角色。凭借着超高的机动性，鸟人率先对监狱发起攻击，却被监狱轻松挡下，并且由于其特性手臂会对任何触碰到的对手造成伤害。鸟人深知自己这个角色靠的就是一双腿来战斗，要是攻击接二连三被挡下，不停对腿造成伤害的话，迟早会失去角色应有的机动性，导致输掉比赛。所以鸟人打算绕后避开手臂的位置进攻，可惜还是被监狱精准的反应了过来。接着监狱瞄准鸟人准备发射熔铁弹，见状鸟人直接绕着监狱不停加速，趁其不备在身后直接突破。监狱立马转身过来，却没有直接发射熔铁弹，这让鸟人百思不得其解，不知道监狱是在佯攻还是其他。就在他距离监狱还有1米时，监狱突然改变了架势，鸟人还以为他是想招架自己的攻击，正准备用侧踢来把监狱踢飞，却发现监狱真正的熔铁弹居然是准备在左手这边。溶鉄だ。マジか。ケリモーションから無理やり低空姿勢に。あの状況から反応するのかよ。危ねえなこの野郎。
次はこっちの番だ。ドゥキックヒロ特訓。なめるな。倒れるどころかカウンター。なんつう大会。这下监狱终于测试到了自己想测试的东西，那就是自己的赤炎魔臂无法打败希尔维亚。而他之所以规定鸟人用流星的这个角色，正是因为3年前监狱就是用赤炎魔臂对战希尔维亚的流星。